GM，大家好，我是 Dr. Jingle 博士。今天呢，我跟大家介绍一下这个 Atomicus 协议的一些内容。那么我呢，平时也对这个比特币生态的一层的这些协议比较关注，尤其是 Atomicus 还有 Ordinals 协议所以今天来把我研究的一些东西跟大家做一个分享。好，我们首先来看看 Atomicus 协议的诞生。我们都知道这个 Ordinals 协议因为这个 BRC-20的出圈 ，Ordinals 协议广为人知。那么 Ordinals 协议的第一个明文是由这个协议的创始人 Casey Rodarmo 在2022年的12月14号铸造的0号明文。那么这个 Atomicus 是在这个区块高度808080上开始这个部署的一个协议这两者之间呢，其实多多少少有一点点的联系。就是这个 Atomicus 创始人曾经在2月份的时候，在这个想要在这个 Ordinals 协议上呢开发明文就是跟这个 DID 相关的这个项目。但是呢，随着开发的进展，他发现这个 Ordinals 的局限性，从而呢又转向自己花费了7个多月的时间，重新的系统性的开发了 Atomicus 协议这个可能就是 Atomicus 跟 Ordinals 之间的一个关联。那么在讲 Atomicus 之前试图快速的讲一下就目前 BTC 开发者所面临的问题那么这一页呢，我们讲一讲 BTC 开发者所面临的一些共同的问题，主要呢有以下几个方面。一个呢就是专用 API 所导致的种种的问题一个呢是这种不可靠的索引器导致的问题另外一个呢是 BTC 这个协议上面在一层的这个协议上面缺乏一种顶层的设计这个指的是 Ordinals 的一些缺陷，包括这个链上 metadata 的一些局限性控制比较少，这个收益也比较少这个内容呢可能就是我们简单的过一下。但是 Atomicus 实际上为什么讲这个呢？ Atomicus 可能在以上的这个问题上都做出了一些改变或改善的这种状况。那么 Atomicus 的使命他把自己做Atomicus 是一个叫 Digital Matter Organization， 叫数字物质组织。那么他的使命呢，就是创建和组织数字对象最简单和最灵活的方式他把自己就定义成这个叫数字物质组织这个数字物质组织呢，也包括比如说 Ordinals、Bitmaps、BRC-20，对吧？它的使命是说是要永久的收回我们对数字主权的控制权，并且巩固 BTC 作为主要工作量证明灯塔的位置其实这个 Atomicus 的使命总结下来就2条，一个是收回我们对数字主权的控制权，一个呢就是巩固比特币作为 POW 的这种地位Atomicus 可以应用在很多方面基本上方方面面这边就大概的列了一下各个领域吧，就包括这个数字收藏品、数字身份，对吧？托管，还有这种 swap 点对点的交换、原子交换、虚拟土地数字命名、游戏的动态对象、社交媒体，以及呢就是在这个叫 decentralized， 就安全和权力下放。这是 Atomicus 目前可以应用的方方面面的这个内容。对，那么 Atomicus 的理论基础呢，其实跟 Ordinals 不太一样。Ordinals 是使用的这个叙述理论，叙述呢是一种给比特币编号的这种方案，它允许跟踪和转移单个葱那这些数字就被称为序号。Atomicus 原子协议呢创始人声称用的是这个数字物质理论。那么什么是数字物质理论呢？
这个是一个比较新鲜的一个理论哈，就是有一些物理学家呢也把信息当做了一种新的物质形式啊，信息的膨胀啊，它是呈这种指数级的增长趋势啊，他们并且预测呢说是在350年内，地球上可以使用的数字信息量可能比物质的原子还要多，那就显示出这个数字信息这种指数级增长的趋势，还有它的重要性。那么这个想法呢，就是鼓励人们啊，是可以把这个数字物质这个理论能够变成一个可执行的协议。就比如说从区块链中，比特币的区块链中解析出有价值的信息，来创造这个非任意代币。利用数字物质理论可以彻底改变数字价值的创造，使其呢更加非任意性和有意义。通过这个数字物质理论的背景，利用数据，可以创建新的机制和来识别和导出数据中的新价值序列，从而为新形式的代币呢开创一种可行性。打个比方，就说比特币作为这个数字物质理论的一种应用，比特币呢，它也是一种非任意代币啊，它有自己的规划。比如说2100万枚，10分钟出一个区块，这个都是在白皮书里写定的啊，它不是说任意的啊。然后这个通过比特币网络上的这个数字信息交换呢，能够进行价值的转移和储存。那么这个虽然比特币是在数字世界里，但是呢，它的价值和影响力可以在现实世界中产生重大的影响。那么它就像传统的物理货币一样，这个呢就是这个数字物质理论啊对比特币的解释啊。当然，这个理论本身也是不是很学术性的哈，就是所以它也有很多的争议。对，就对这个数字物质理论呢，可能大家还需要去理解一下，包括我自己也理解的不是很深刻哈。那么这一页呢，其实我们想主要讲一下这个比特币一层的协议的概览。那么这个一层的协议概览呢，其实在我眼里吧，可能应该就是 Ordinals 跟 Atomicals 两个协议啊。这里特别要强调说明的是，所谓的一层、二层啊，这个一层的叫法呢也不是很严谨，因为目前没有定义，只不过就说我们把当下出现的直接向比特币区块链中写数据的这么一种协议哈，就是完全写入到比特币一层上面的协议叫做一层协议，用来区别呢就是其他的这个 Layer 2的二层的一些协议啊，但是这个叫法也不是很严谨。那么这个Ordinals 协议下呢，基本上就是分为以下的几个赛道哈，就是一个是 JSON 赛道，我把它总结下来的是 JSON 赛道，一个是明文赛道啊，一个呢就是基本上就是这个叫做符文石啊，这个非同质化代币的赛道。那么 Ordinals 下面这个赛道呢，其实也是一种自由生长的状态啊，就是我们观察 Ordinals 过去9个月的发展。JSON 赛道最早呢，是因为大家使用这个 TXT 文本格式向区块链上写上这个域名的这种行为啊，就是逐渐起来的。那么后面的 BRC20呢，也是一种社会实验啊，就是 Domo 受到这个 DID JSON 格式的这种影响，它创造了一套这个简单的一个账本的标准。从此呢，就开启了这个 BRC20或者和这个 ORC20或者其他各种协议的这种繁荣的这种产生的情况。其实BRC20给 Ordinals 带来了很大的流量哈，就包括最近币安上市这个 Audi 是 BRC20的第一个代币。那么 BRC20的本质呢，其实也是把这个账本就直接刻录在这个比特币的这个链上，它把账本上链，然后通过链下的索引呢，来完成这个账户余额的计算，通过这种方式来作为一个资产类别。
那么这个铭文的这个 inscription 的这个赛道很好理解，大家统称的是这个比特币的 NFT 就是它把各种艺术品或者说小图片，对吧？我们刻录到这个上面。另外呢 ，Ordinals 这个创始人也正在开发的一个叫 Runestone，就是这个符文的符文石，它呢是一种FT， 就是 fungible token。同质化代币的一种协议，但目前呢还在开发中。Ordinals 协议还有一个很少人知道的，它有个 set name。set name 呢是这个协议原生的，对 Satoshi 进行命名的这么一个东西。它呢应该是可以理解为这个 Ordinals 协议上原生的一个 DID， 但是这个知道的人很少。那么对比这个 Ordinals 协议的这种自由生长的这个 root， 你看它这个 root 非常自由的生长，看似去也是杂乱无章的，一看可能刚刚接触的人就觉得很繁杂哈。那么 Atomicos 呢，实际上它就整体的做了一个诚信的规划。那你看到这个 Atomicos 的协议，它相对来说就比较的清晰干净。它的主线呢是这个 realms，是一个这个叫做领域的东西。那么 ARC20 就是它的这个 fungible token， 就是同质化代币的部分。那么这个 digital objects 就是对应的是 NFT 的部分。那么我们来看一下，就是 Atomicos 协议、Ordinals 协议，还有这个 ERC721的具体的一些区别。这个价值主张呢，就是 Atomicos 把它的这个东西叫做数字物品，叫 digital objects。Ordinals 呢，把它的这个价值主张是叫数字文物。那么 ERC721呢，就是叫数字藏品。这个区块链呢 ，Atomicos 是在 BTC 链上以及所有的 UTXO 链都可以使用。Ordinals 呢，基本上就是 BTC 也是跟那个 Atomicos 一样的，是 BTC 还有所有的 UTXO 链。那么 ERC721呢是这个以太坊的 EVM 链。铸造技术上呢，就是比特币使用的是 commit 跟 review，使用的是 Atom 的这个新分。那 Ordinals 也是一样技术 commit and review，使用 all 的新分。主要这个 ERC721呢，就是部署的是智能合约。数据的储存呢，就是在 Atomicos 上在铸造时是可以储存一个或多个文件。那么 Ordinals 呢，铸造时储存一个文件。那据我所知，在 0.10 版本以后吧，也是支持多个文件的铸造，批量铸造。ERC721对这个数据储存呢就不详。那么这个动态的状态，就 Atomicos 是可以定义和更新基本和任何复杂文件类型的应用程序状态。那 Ordinals 目前没有相似的定义 ，ERC721也没有定义。Atomicos 的验证是通过这个索引服务叫 Electrum 进行的验证，理论上呢是可以进行100%的客户端进行验证。Ordinals 也是通过这个索引服务 OD 进行验证，这个理论上呢也是可以进行100%的这个客户验证，但是 Ordinals 呢是需要这个自己搭建Bitcoin Core 的全节点，然后再通过这个 OD Index 来进行索引。这个 ERC721基本上就是信任这个以太坊 EVM 节点，或者说实际上信任这个 MetaMask。那在索引上呢，这个 Atomicos验证呢，它是依赖于 Electrum 的这个原子来跟踪这个叙述系统的这个索引器。Atomicos 是用 Python 写就的。那么 Ordinals 呢，它验证是需要这个单词的这个索引器，就是它是用 Rust 来写的这么一个索引，用于跟踪这个叙述系统。
ERC721呢是用原生的这个以太坊 EVM 节点啊，那么这个地址格式呢 Atomicus 跟 Ordinals 都是一样的，它都是铸造和更新所需要的是 P2T2 的 Taproot 的地址。那么 ERC721呢，它使用的是以太坊的这个账户地址。然后在这个系列里面呢，就是 Atomicus 使用的是这种 container 的这种方式，它呢是可以它的一个特点吧，就是可以container 是在链上的，然后可以永久的分存。Ordinals 是使用的是父子明文的这种技术格式啊，通过递归来实现明文的这种溯源的这个问题，就是可以把通过父子明文作为一个明文的一个溯源的一个东西。但是 Ordinals 的这个系列目前就是它还是依赖于这种我们在后面会讲到，它还是依赖于某个中心化的一个东西。ERC721那这个就定义是使用的是单独的这个 ERC， 定义是单独的。在这个原子交换这块呢 ，Atomicus 是使用的 PSPT 的这种部分签名的比特币交易。那 Ordinals 的明文也是使用的是 PSPT 的比特币交易但是这个基于 JSON 的这种 BRC20它就不是依靠这个 PSPT 的技术，这个可能是也是需要了解才能知道的这么一个细节ERC721是定义是单独的这个fungible token 可替代代币上呢 Atomicus 是这个叫做 ARC20， 它是一种Satoshi 作为一种记账单位的这种标准。那么它也提供2种铸币模式，就是直接全部铸币，还有这种分散式铸币的模式Atomicus 协议内部内置了一个这个代币名称的服务，就是比如说这个代币已经被部署了，那后面的这个代币呢就不能再以这个名字部署Ordinals 呢协议呢这个可替代代币的部分呢还没有集成到这个 Ordinals 协议来，目前也是正在开发状态，叫做 Room 符文协议BRC20 在这个明文中呢是一种 JSON 格式的这种协议，那在前面呢也有提到过所以就是 Ordinals 在代币方面实际上是有一个 JSON 格式的 BRC20 协议，但是 Ordinals 协议本身并没有提供这个可替代代币的这种协议那么 ERC721叫以太坊呢，这个可替代协议叫 ERC20。在这个名称服务这个 DID Identity 这个分布式身份的这种上面呢 Atomicus 是有一个叫 Realms， 叫这个领域，是代表了它的域名还有数字身份的。那没有域后缀的新的这个标准命名，它呢是一种加号开头的一个格式的东西就是比如说加号，然后 atom这是它的一个方式。Ordinals 里面呢，刚才也其实在讲这个生态的时候讲过，就是基本协议有那么一个叫 sets name 的，但实际上也不算是它的名称服务这个然后这个点 names 还有点 sets 这种协议呢，也是一种 JSON 协议的，是属于 Ordinals 下面 JSON 赛道的一个应用。那么在 ERC721上，以太坊上呢就是我们也知道它有个叫 ENS 的这么一个东西它也是相当于以太坊上的 DID。对比之 Atomicus 还 Ordinals 的一个共同点前面都讲了它的差异。那么对比这个共同点呢，就是他们都不需要在比特币区块链之外再做任何的侧链或代币那么就可以在不对比特币网络进行任何更改的情况下呢进行使用它就是对比特币的现有网络不做任何更改，
就可以立刻使用的这么一个协议啊。这个也是我们因为它的这些特性，我们呢也习惯上把它叫 Layer 1的这些一层的一些协议。下面我们来这个详细的讲一讲，就是 Atomicos 的几个领域的几个特点。那么第一个特点呢，就是领域叫 Realms。这个 Realms 是世界上第一个就是它讲的是在比特币上面的这个域名系统因为我们前面也讲到，就是这个 Atomicos 协议的开发者，他对这个域名这块是有一定的追求的，有一定的理想，所以这一块呢是他这个 real.name 是这个 Atomicos 协议的创始人自行开发并重点在推进的一个领域。那么这个领域 Realms 到底是什么东西这个是我的一个理解，那么我也做了一个相应的一个比较，就是它算是这个比特币上的 ICANN 现实中有一个 ICANN， 但是它呢就是我觉得应该是比特币版本的 ICANN。它的目的呢是主要是想成为这个 DNS 还有所有其他区块链命名系统的全球替代品。这个雄心也是非常伟大的这个里面有一些基本的概念，就不知道这个这个基本概念就是 TLR、TLD 就是我们讲的根域名或者顶级域名的概念我们都知道呢 Web2 里面.com 它是一个顶级的这种域名.com、.org 对吧？.net 还有这个.io 我们都非常的常见那这个在 Atomicos 里，他就提出了一个叫 Top Level Realms 顶级的根领域顶级领域。这张表示图去讲一讲，简单的讲一讲，就是它们的区别。注册方式上呢，这个 Atomicos 这个叫 TLR 是实行的这个自行注册，先到先得。那么在以太坊，包括在 Ordinals 上的这种 JSON 的这种 DID 也都是自行注册，先到先得的方式。这个在现实生活中呢，就是我们向 ICANN 去申请域名的时候就要遵循它的这个根域名申请的这套流程跟制度。那成本上来讲呢Atomicos 的这个根域名的成本只需要你去缴纳矿工的费用，一次铸造，对吧？永久拥有。另外呢 Atomicos 比较这个有意思的地方，或开发的深度比较深的地方是这个根域名的拥有者是可以对子域名的注册进行定价的，就是可以通过区块链的这种设置配置对子域名进行定价。那么这个在这个传统的 DID 其他这个区块链上面的 DID 也是需要缴纳注册费用，然后呢有一定的续费制度，包括这个1年注册的费用然后这个子域名呢通常是私有的。在传统的这个 TLD 领域呢我去查看了一下，大约是根域名申请费是20万美元左右。那么你如果申请下来这个根域名，那你就可以对子域名有一定的定价权。在时间上面，就是 TLR 是基本上及时获得的，你注册下来就能拿到。那 DID 呢，实际上也是及时获得的。在传统的这个 TLD 方面呢，申请的时间应该长达数月这个半年或者是甚至更长的时间手续上也比较繁杂，要有一些申请的材料。中心化程度呢，应该讲 TLD 是非常去中心化的，那 DID 呢属于还可以也是比较低的中心化的程度。那 TLD 呢，我觉得是一个中心化的一个
受到这个 ICANN 这种管理的一种域名分配方式。我们来看一下它们不同的表现形式哈，就是 TLR 它是从左到右的这么一个表现形式。比如说我有一个 atom 这个 TLR 就是这个领域，那我的子领域可能表现形式就是 atom 加号 atom 点 punk 代表的是 atom 上面的 punk。然后呢，就是子领域下面的子领域，比如说 atom 点 punk 点 DAO， 就是我是 atom punk 下面组成的一个 DAO。当然 atom punk 下面还可以组成一些其他的东西，除了 DAO 以外的，比如 community， 对吧？还可以有其他的一些东西。比如说这个 DID 呢，这个 ENS 这块，那我们就是点 ETH 结尾的，区别就是前面的那个前缀不一样。比如说 atom 点 ETH， 对吧？然后你这个子域名可能就是 punk 点 atom 点 ETH， 这种扩展性，还有就是它的就是后缀基本都是完全一样的。JSON 格式的呢，就是它是直接去铸造 TXT 文本，然后后续需要大量的这种解析，还有就需要这个服务提供方后续也是需要服务提供方来做一些解析。它更像是目前来看更像是一个局域网或者是一个局部使用的这么一个格式，也有点应用但是开发的进展还是比较晚。传统的呢，就基本上就比如说你是一个.com 域名，我注册了一个 atom.com， 那我的子域名可以自行设置punk.atom.com。对，这个表现形式上呢，还是有一定的差别的。我觉得从表现形式上来说 Atomico 使用的从左到右的这种方式是有那么一点创新的然后这个 Atomicos 呢，还是有一个比较有意思的一个小创新，就是它叫 Bitwork。在 Atomicos 的这个铸造过程中呢，引入了这个 Bitwork 这种 POW 的机制。铸造者呢必须使用 CPU 来穷举计算出匹配的这种特定前缀字符的 hash 值，才可以进行铸造那么目前呢，它支持 CPU， 后续呢可以支持 GPU。POW 呢使得这个铸造呢变得相对公平在铸造的同时，也这个注入了能源的消耗还有时间的价值POW 引入了这种随机的运气成分，所以这个前几天有人考察了中本聪当时提出的这个 BitDNS， 使用 POW 来做这个 DNS 的这种构想。那么其实这个 Bitwork 似乎实现了中本聪使用 POW 来实现这个 BitDNS 的愿望。这个 Bitwork微量工作证明POW Bitwork它也可以调整这种铸造的挖矿难度，通过设置Bitwork 的这种特殊字段进行索引作用也是应用在各方面来进行工作量证明的索引和排名Atomicos 协议这个应该算是比较创新和比较有亮点的地方。所以这个 Bitwork似乎像是在比特币链上又重新铸造比特币的这种感觉现在这个我们经常能够听到说大饼然后很多其他的就说自己是小饼借用他们的这个发现也好，这个借用他们的 slogan 也好，我倒是觉得呢 Atomicos 上的这个 ARC20 更像是这个纯正的小饼前面讲了很多这个 container 的东西这个合集标准这个也算是 Atomicos 的一大亮点这个 Ordinals 的合集的这个定义权目前呢还大部分的掌握在市场手里，需要去完成索引，然后把这个 JSON 格式文档上传到交易所
这个 NFT 的 marketplace 才能展示出来。那这个过程就会产生大量的这个财产或者其他方面的纠纷啊，像比如说有一些 fair launch 的这些项目，他说我前面 first is first， 他前面这个10K 的这些合集就可以成为这个合集的一部分，但是呢，往往这个中间是有误差的，就包括你使用的文档不对，包括索引方式定义的不准确，都会导致有一些人的这个铸造的铭文不能够进入到这个合集里。如果你不能够进入合集里呢，理论上讲你就不能够享受到这个你应该享受到的这个东西啊。这个是目前 Audinose 其实存在的一个问题，我也观察到在其他的项目上有产生过这样的问题。那么Audinose 也引入了这个父子铭文来进行溯源的问题，但是呢对于刚才讲的这个大部分的 fair launch 的合集来讲，这个问题依然还是存在的。那 Atomicus 就是它的 container 呢，实际上是一种链上的管理合集的方式并且呢可以通过封闭来永久性的防止容器内容的更改。实质上呢，就是它把索引的合集的 JSON 格式放到了区块链上，那么这个链上的合集呢就永久经过验证以后，你就不能够再更改了。这个其实是一个小小的改进和创新，相对来说呢，能够更加的保护大家手中的这个虚拟资产更加公平一点，更加透明一点这是我对它 container 的一种理解。ARC20应该是我理解中的就是 ARC20是 Atomicus 最有希望的这个地方。因为怎么说呢，这个 BRC20 让 Audinose 出圈了，那么这个 ARC20 呢，本质上它是也是有机会让这个 Atomicus 出圈。这个是 ARC20 同 BRC20 的一个小小的区别。那么这个 ARC20 呢，就是一种染色币，它有一个最低的数字黄金含量的要求。也就是说呢，一个 ARC20 的代币，你必须要有一个 Satoshi 的一个支持。这个跟 BRC20 的区别呢，就有一个本质的区别了。BRC20 实质上是在一个小的 UTXO 上，可以发行任意的自定义的资产。比如说我在一个546聪的这个 Satoshi 上，我可以任意定义发行10个、100个、1000个、10000个、1亿个甚至很大数量的任意的一个资产这个 ARC20 就是前面讲的叫做非任意代币，它是有一定的这个要求的。然后呢 ARC20 它是完全的基于 Satoshi就跟就像比特币一样，它是可以用来拆分还有合并的，而且支持这个 UTXO 的这种钱包。本质上来说呢 ARC20 延续了并且优化简化了原来 Color Coin 的一些复杂设计那么它的局限性呢，实际上也是说有2点，一个呢是聪的供给是有限的这个在聪上染色对吧，2100万亿的上限是它可能存在的一个局限性。另外一个呢，对这个 Bitcoin Core 比特币网络对这个防止粉尘攻击的这个限制那么当你一个 token 的价值越来越高的时候它这个也有一定的这种限制，你要转账你必须转546聪以上的这个代币。那么如果这个代币价格过高，那你的这个小规模的应用和这种流通性的应用就需要引入这种小数位数来满足这种小额转账的需求
这个是目前 ARC20的存在的一些缺陷。最后呢，讲一讲这个 Atomicos 的一个社区的一个观察。那么这个 Atomicos 的开发者呢，基本上是专注于协议还有领域的开发，那么对社区呢持一个包容和开放的态度，就鼓励各种创新和试错。他在协议层面也保持着中立，不做价值的判断。Atomicos 的作者还是对 Satoshi 是持有了极大的致敬。他的所有的这个协议本身，还有我们对他的观察，他是Satoshi 的一个怎么说呢？是 Satoshi 的一个致敬者和一个 follower。然后 Atomicos 社区也比较活跃。那么从这个知识传播到这个基础设施的开发，到这个比如说搭节点都是一些自发的行为。开发者和协议的创始人的互动也比较好。我们觉得Ordinals 点燃了 BTC 生态的第一把火，尤其是 Ordinals 下面的 BRC20的这个生态，这个资产类别也好，点燃了 BTC 生态的第一把火。这个 Audi 吸引了大量的流量和注意力。Atomicos 能否有后续的优势？这个利用技术的领先性来重新定义一层的协议能否以这个染色币的基于 UTXO 的特性来点燃真正的 BTC 的 DeFi Summer？ 这个是我们需要拭目以待的一个事情那么最后呢，列出了一些这个扩展阅读的一些链接，方便大家去自行学习。好，那么今天关于 Atomicos 协议的介绍就大致讲到这里谢谢大家能够看到最后我们下一次再见。